姐妹们，2025年第一个美食视频，晴姐就来做馒头。为什么要做馒头？因为馒头啊代表着发发发。晴姐祝兄弟姐妹们2025年发发发，个个发。我今天啊来做胡萝卜开花馒头。据说这个胡萝卜好像做馒头不咋好吃的，我也没吃过。我现在先做了再说，好不好吃？等一下给姐妹们报告。我们把胡萝卜得给它切碎，不给它去掉。放到锅上，给它去蒸熟。蒸了15分钟，蒸烂了，我们拿出来给它打成泥。我们来给它称一下，有多少克胡萝卜泥？把剩余的刮下去就是500克泥，正好500克。打好的胡萝卜泥太烫了，我给它翻动一下，给它冷却一下，温热的状态就好了。不然拌面太烫了不行的。2斤面粉，倒入1斤南瓜泥，说错了，是胡萝卜泥，给它稍微搅一下。再倒入10克耐高糖酵母粉，再倒入100克白糖。好了，我们用厨师机给它去拌面了。放了胡萝卜泥，我们又放1滴水，在搅拌的过程当中，我们看一下，如果面团太干的话，我们可以加适量的温水。看面团有点干了，倒入100克温水进去。面团搅拌好了，我们给它拿出来，看吧，加了100克水，这个面团是软硬适中，非常好。我们放到锅里给它去发酵，压平。放在锅里放的是60度的温水，我们给它发酵1个小时。姐妹们，你看发了50分钟，发了这么大，哎呀，姐妹们、兄弟们，还有晴姐我们今年不发不行了，绝对发了。你看发这么大。哎呀，看看这发的灵的嘞，都是蜂窝状，放上去，给它放点面粉，我们来给它排个气。哎呀，耳朵亏。排好气的大面团，我们给它一切2，半个做。半个我们给它放在一次性的袋里面，怕它干掉。把这个半个我们给它搓成长条，切成小剂子。拿一个，给它搓成圆球，然后用1个手指放进去，给它这样揉。给它搓成圆，把一个开花馒头做好了。开花馒头随便做，又1个做好了，个个开花。半个面团已经做好了，再来做半个面团。又发了这么大了，再给它排气，再给它搓成长条，切成剂子。做，我们现在来做花卷了，给它压扁，搓成1个长条，给它。有点粘。我们中间给它划1条，来从上面给它卷过来。下面也可以，上面也可以。做好了，看，就这样一个花卷，我们给它稍微压扁，就做好了，漂亮，很简单。
今天做了2个款式的馒头，一个开花的，一个做了个花卷。到实处来看看，是开花好看还是花卷好看？大嫂子啊，快点去生火吧，我也快做好了。好了，做好了，要上锅去蒸了。温水给它上锅蒸，上去以后蒸15分钟，焖5分钟就能开吃啦。好了，馒头蒸好了，我们来开锅看一下按铃。来，我们拿进去。姐妹们，馒头我发的非常好，做的也非常好。我这个开花馒头是我随手的拿手活了。那今天为什么你们知道开花开的不够大吗？有原因的，就是嫂子，我跟他说，你把水给我烧到温水，然后他基本上给我烧开了。你说怎么能够开水下锅去蒸呢？然后我刚放下去，咦，我说你怎么不烧火啦？他说已经开了呀，就1分钟就开了，所以就造成这个样子。但是它不影响口感，也好的。我们来翻开看一下，好吧？好，看好不好啊？好的，好，绝对好。来吧，先尝尝看，嘎嘎香。嫂子给他吃了，来，赶紧试一个。不给你吃了啊，你就给我做坏事，哼。什么不给我吃？要我拿最大的呢？我烧火白烧的。来，再插个花卷的。哎呦，这花卷好漂亮哦。后面还有点烧焦了呢，很香的。叫什么馒头了？我们开花馒头啊？不是，这个叫不是，胡萝卜馒头，没有胡萝卜的味道，非常香，非常好吃。家人们，姐妹们，赶快做起来！非常的，视频都看完了，还不赶快关注？